中正纪念堂。我们刚好在晚上拍，好安静哦，看着中正纪念堂，觉得天哪，怎么台北市可以有一个这么跟现在不一样的建筑物在？然后在那附近散步，走起路来觉得特别有一种在电影里的感觉。导演拍了很多台北的西区。那我觉得西区是一个很有特色，然后又很有文化风味的一个区域。觉得有趣的是玉芳家吧，那一区好像其实是宿舍，因为后面有一块大概4、5层楼的公寓，但旁边有一个很像类似员工训练的地方，有一个假的火车头，哇，这些都是台北很珍贵的古迹耶。我们拍电话亭那场戏，那在台大附近，或许是因为那个氛围，我蛮建议大家可以下着雨的时候到那个电话亭，说不定会有好事发生。我觉得北侧印象蛮深刻的，虽然说我不在里面。那时候泽熙就有跟我讲说北侧很漂亮，那我就还特别去找了拍片的影片打开来看，然后看说，其实我们真的没有认真看过北侧，北侧还真漂亮。我们去那个 cosplay 的活动，然后在花博那边，然后因为整个场次里面全部大家都是打扮得很厉害的 cosplay， 然后我觉得哇，台北真是一个很厉害的都市，就是可以让大家这么的做自己，然后你喜欢什么你就去做，很多元。象山吧，有比较亲民的步道，也有那种攀绳的那种真的登山，这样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爬象山，还可以看台北市的风景。我觉得对我来讲，台北好玩的地方都是一个小地方街头巷弄的小店啊，人文气息浓厚的一些咖啡厅啊或者什么的，我觉得都是台北很特别的地方。大家一定要去迪化街，拜托，迪化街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地方，感觉很像回到了过去。我喜欢迪化街，很有一种台湾的风味，然后里面有很多的小店。我很喜欢去南港那边有一个迎风狗公园，因为我养了一只狗一只猫，可以让小狗们去交朋友。通常狗公园旁边就会是河堤啊，或者是一大片草地，到那边之后就会整个心情很放松。我非常喜欢待在民生社区，还有很多生命流动、回忆堆叠的感觉。我有时候会在民生社区随便一个公园这样看着那棵树，我就会觉得哇，天哪，它有超多历史的。为什么它这里树干长得怪怪？它以前是不是台风曾经被锯断过？等等的，就是你有好多画面你可以加进去，都是他们自己家里的风格，所以我非常喜欢民生社区。